夜里洗澡，老公一把推开扑来，门外却听见婆婆的咳嗽声。晚上11点，我刚洗完澡从浴室出来，头发还湿漉漉的。张强看见我，眼睛一下子亮了，他走过来想抱我，我正要回应，门外突然传来一声咳嗽，很轻很轻的那种，但我听得清清楚楚。张强瞬间僵住了，像被定身了一样。我们两个大眼瞪小眼，气氛要多尴尬有多尴尬。又是那声咳嗽，这次更明显了。就在我们卧室门外不到2米的距离，一把推开我，转身就钻进被窝，背对着我装睡。我站在那里，浴巾裹着身子，水珠顺着头发滴在地板上，心里一阵发凉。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自从3个月前搬进这套婆婆的老房子，这种事就经常发生。每次我们刚有点亲密的举动，门外就会传来各种声音，咳嗽声、脚步声，故意很大声的走廊声，甚至还有故意掉东西的声音。开始我以为是巧合，现在我明白了。婆婆李桂香69岁，退休前是居委会主任，管了一辈子闲事，现在专门管我们夫妻的事。我披上睡衣，走到窗边，看着楼下昏黄的路灯，突然想起新婚那会，我们在自己租的小公寓里，多自由多甜蜜。那时候张强说，等攒够钱就买房，给我一个真正的家。结果攒了3年，钱没攒够，倒是被婆婆一哭二闹三上吊，硬是搬回了这个老房子。搬家那天，小雨啊，一家人住一起多热闹，还能给你们省房租，将来生了孩子，我还能帮忙带。我当时还挺感动，觉得婆婆通情达理，现在才知道她是想把我们管起来，尤其是想管我们的夫妻生活。第2天早上，我起来做早饭，婆婆已经在厨房忙活了，看见我就开始唠叨：小雨啊，昨晚你们是不是又吵架了？我听见强子半夜翻来覆去的，是不是你又惹他生气了？我愣了一下。昨晚我们根本没吵架，就是因为他的咳嗽声，弄得我们都没法正常相处。没吵架吗？我切着黄瓜，声音尽量平静。可能是天气热睡不着吧。热什么热？婆婆白了我一眼，我看就是你不懂事，结婚3年了，肚子一点动静都没有，强子能不着急吗？这话像针一样扎在我心上，我握刀的手紧了紧，差点切到手指。妈，我们还年轻，不急。她的声音突然拔高，你都26了，再不生就是高龄产妇了，到时候想生都生不了。我看你就是心思不在正地方，天天想着工作工作。女人家最重要的是传宗接代，其他都是虚的。张强这时候起床了，看见我在厨房，打了个哈欠：老婆早啊。一声老婆，让婆婆的脸立马变了，她冷哼一声：强子过来吃早饭，我给你盛粥。张强坐下来，婆婆立马变成慈母模式，完全无视我的存在。我端着自己的粥碗，坐在旁边，听着婆婆的絮叨：强子啊，你看隔壁王阿姨的儿媳妇，人家结婚2年就生了双胞胎，现在一家子多热闹。还有楼下的小张，比你们结婚还晚，孩子都会叫爸爸了。你说你们俩是不是哪里有问题啊？要不去医院检查检查。张强埋头喝粥，偶尔嗯一声，从来不接话，更不会替我说话。我看着他的样子，这就是我深爱的男人，在他妈面前永远只会当缩头乌龟。吃完早饭，我收拾碗筷，张强去上班了。临走前在我脸上蜻蜓点水似的亲了一下，婆婆看见了，又开始念叨：你们2个也不害臊，大白天的就这样，难怪晚上不办正事。我终于忍不住了：妈，什么叫不办正事？她愣了一下，然后理直气壮地说：生孩子啊，这不是最大的正事吗？别人家都抱孙子了，你们还在那里你侬我侬的，有什么用？我气得说不出话，端着碗筷往厨房走，手都在抖。洗碗的时候，
眼泪掉在洗碗池里，混着洗洁精的泡沫，分不清哪是泪水哪是泡沫。我想起刚认识张强的时候，他说他最疼妈妈，是个孝子。我当时还觉得这是优点，现在才知道，愚孝和孝顺根本是两回事。愚孝就是不分对错，只要是妈说的都是对的，哪怕牺牲老婆的感受。这天晚上，我故意等到12点才洗澡，想着这么晚了，婆婆应该睡了吧。洗完澡出来，张强已经在床上等我，看见我的样子，眼神立马就变了。他起身想过来，我也走向他。正当气氛渐渐升温的时候，门外又传来了那该死的咳嗽声，一声接一声，还故意压着嗓子，搞得特别做作。张强的脸瞬间垮了，像被泼了一盆冷水，整个人都萎了。他瞪着门的方向，却不敢说一个字。我实在忍不住了，大声喊道：“妈，您是不是身体不舒服？要不要喝点水？”门外立马安静了。过了几秒钟，传来婆婆的声音：“没事没事，就是嗓子有点痒。你们早点睡，早点睡。”这4个字说得特别重，明摆着就是在暗示我们不要做别的事。张强翻了个白眼，钻进被窝背对着我，我气得浑身发抖。第二天我找了个机会跟张强单独谈话：“强子，我们能不能搬出去住？这样下去不是办法。”他正在看手机，头也不抬地说：“搬哪去啊？房租那么贵，我们攒钱买房都来不及，那我们总得有点私人空间吧？”我坐在他旁边，声音尽量温柔：“现在这样，连夫妻生活都没法正常进行。”他终于抬起头看我，皱着眉说：“我妈又没有恶意，她就是关心我们。”没有恶意，我简直要被气笑了。每次我们刚有点亲密举动，她就会出现，这叫没有恶意。而且她老是在我面前说什么生孩子的事，搞得我压力特别大。张强不耐烦地摆摆手：“我妈说的也没错啊，我们确实该考虑要孩子了。邻居家比我们结婚晚的，孩子都会走路了，连你也这么想？”我看着他的眼睛，心彻底凉了。合着我就是个生育工具，不配有自己的想法和感受，别胡思乱想。我去洗澡，你早点睡。看着他的背影，我突然意识到一个问题：在这个家里，我永远不可能是第一位的。不管发生什么，张强都会站在他妈那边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情况越来越糟糕。婆婆不再满足于在门外咳嗽，开始直接敲门。有一次我们刚关灯，他就敲门说：“强子，妈给你炖了汤，趁热喝。”张强立马从床上跳起来，穿着睡衣就去开门。我们正在卧室里聊天，他又敲门说：“小雨啊，你明天记得去菜市场买点排骨，我要给强子补身体。”每次都是这样，只要我们2个单独在卧室里，他就会想方设法地打断。我终于明白了，他这是在宣示主权，在告诉我，在这个家里，她才是最重要的女人，我只是个外人。这天晚上，我又一次从浴室出来，张强看见我，眼里闪过一丝渴望，但很快就暗淡下去，犹豫着说：“要不我们小声点，小声点。”这4个字让我彻底崩溃了。我们是合法夫妻，在自己的卧室里，居然要偷偷摸摸的，凭什么？我大声说：“这是我们的房间，我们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”徐张强赶紧捂住我的嘴：“别这么大声，会被我妈听见的，会被你妈听见。”我推开他的手，气得浑身发抖。那又怎么样？我们又没做违法的事。门外传来脚步声，然后是敲门声：“强子，强子，你们怎么还不睡？都几点了？”张强的脸瞬间白了，慌张地说：“马上睡妈，马上睡。”我看着他的样子，突然觉得很可笑。一个30岁的男人，在自己妈面前，永远像个长不大的孩子。门外的脚步声渐渐远去，张强松了口气，躺回床上说：“好了好了，我们睡觉吧。”我站在那里一动不动，今天我谁都不想睡了。
你到底还是不是个男人？我终于爆发了，声音虽然不大，但字字如刀。我们是夫妻，不是小偷。他愣住了，大概没想到我会这么说。一个大男人被自己妈管成这样，你不觉得可笑吗？小雨他坐起身，想解释什么。我妈他，别说你妈，我打断他。在你心里，我到底算什么？他张张嘴，却说不出话。我是你妻子，还是你妈的监管对象？我是来这个家生活的，还是来坐牢的？张强被我问得哑口无言，过了很久才说：“小雨，你别这样，我妈她也不容易。”又是这句话，我冷笑一声：“她不容易，那我就容易了。”这3年来，我在这个家里小心翼翼，从来不敢有任何抱怨。可是他呢，把我当成什么了？当成生育机器，当成免费保姆，当成可以随意指责的晚辈。张强低着头，不敢看我的眼睛。最过分的是，我们连正常的夫妻生活都不能有，他凭什么管我们的私事？这不是管。张强终于开口，声音很小：“他就是关心我们，关心。”我气笑了，这叫关心？这叫变态的控制欲。我们做什么都要经过他同意，包括什么时候亲热，什么时候生孩子，什么时候呼吸。你别这么说我妈。张强的声音突然大了。不管怎么说，他都是长辈，长辈就能随意践踏别人的尊严吗？我看着他的眼睛，长辈就能没有边界感吗？她是你妈不错，但我们也有自己的生活，我们有隐私权，有不被打扰的权利。张强不说话了，整个房间安静的可怕。我走到窗边，看着外面的夜景，突然觉得很累。这3年来，我一直以为婚姻就是这样，要忍让，要妥协，要牺牲。为了家庭和睦，为了老公高兴，我可以放弃很多东西。但是今天我忽然明白了，有些东西是不能妥协的，比如尊严，比如基本的夫妻权利。如果连这些都要被剥夺，那这个婚姻还有什么意义？张强，我转身看着他：“我们离婚吧。”什么？他一下子坐起来，眼睛瞪得溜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们离婚。我很平静，这样的生活我过够了。小雨，你疯了吗？他跳下床，想来拉我的手。好好的，怎么要离婚？好好的。我避开他的手。你觉得这样的生活叫好好的？我们结婚3年，有过几次正常的夫妻生活，你心里没数吗？每次都被你妈打断，每次你都选择妥协，从来不维护我的感受。小雨，她的声音有些哽咽。我知道委屈你了，但我妈她年纪大了，我们让她不行吗？让她可以，但不能没有底线。她可以管我们吃什么、穿什么、住哪里，但不能管我们的床上生活，这是最基本的边界，任何人都不能越过，包括你妈。张强沉默了，房间里只有空调的嗡嗡声。我看着他的样子，突然想起3年前求婚的时候，他说会保护我，会给我一个温暖的家，会让我成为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现在看来，那些话都是假的，或者说他根本没有能力实现。你想想吧。我重新躺回床上。如果你还想挽救这个婚姻，就去跟你妈好好谈谈，设立边界，给我们一些私人空间。如果你做不到，那我们就没必要继续下去了。张强站在那里，像根木头桩子，一动不动。过了很久，他才爬上床。我能感觉到他在看我，但我没有回头。第2天早上，我照常起床做早饭。婆婆看见我，脸色不太好。小雨啊，昨晚你们是不是吵架了？声音还挺大。我没理他，继续煎蛋。强子这孩子从小就倔，他自言自语：“你要多包容包容他，男人嘛都这样，包容。”我在心里冷笑，我都包容3年了，换来的是什么？继续这样下去，我迟早会抑郁的。张强起床了，看见我们都在厨房，有些尴尬。妈她叫了一声，坐下吃早饭。吃饭的时候，说邻居家的谁又生了，医院的床位有多紧张，我们再不要孩子就来不及了。我听着听着，突然放下筷子。妈，
我有话跟您说。他愣了一下，看着我。我希望您以后不要再干涉我们的私生活了。我们是成年人，有自己的判断和选择。他的脸立马沉下来。什么叫干涉？我是你婆婆，关心你们是应该的。关心可以，我说。尤其是晚上，请不要随意打扰我们。随意打扰？他的声音拔高了。我什么时候随意打扰你们了？每天晚上的咳嗽声、敲门声，故意制造的各种响动，这些都是打扰。我一条条列举，还有对我们生孩子的催促，这些都让我们压力很大。婆婆的脸涨得通红，指着我说：“你这是什么态度？跟长辈说话就这样吗？”我态度很好，我依然平静，只是希望您能理解。张强在旁边一言不发，埋头吃饭，假装什么都没听见。什么私人空间？婆婆拍桌子站起来：“你们住在我家里，吃我的用我的，还嫌我管得多？这话说得太过分了。”我也站起来：“妈，这个家的房租水电费一半都是我出的，我们不是白住白吃，而且就算您全包了，也不代表您可以没有边界感。”什么边界感不边界感的？他指着我的鼻子：“我看你就是想赶我走。”我没有这个意思。我说：“我只是希望彼此尊重。”尊重？他冷笑：“我把儿子养这么大，容易吗？现在你要我尊重你？”强子他转向张强：“你听听你媳妇说的话，这是要造反啊！”张强终于抬起头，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他，支支吾吾地说：“妈，小雨，你们别吵了，别吵。”我看着他，他不敢看我的眼睛，继续埋头吃饭。我彻底死心了，收拾了碗筷，回房间开始收拾东西。张强跟进来，慌张地问：“你干什么？”“收拾东西。”我头也不抬。既然你选择了你妈，那我没必要留在这里受罪。小雨，你别闹。他想抢我手里的衣服，我们好好谈谈。谈什么？我推开他：“你刚才的态度已经说明一切了。在你心里，我永远是错的，不管他做什么，你都会站在他那边，不是这样的。”他急得满头大汗。我只是不想让家里闹得不愉快。不愉快？我冷笑：“你觉得我现在愉快吗？我在这个家里像个外人一样生活，没有尊严，没有地位，连最基本的隐私都没有。你妈把我当生育机器，你把我当出气筒，我凭什么要忍受这些？”张强被我说得哑口无言，站在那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我继续收拾东西。你知道我这3年是怎么过的吗？每天小心翼翼的，不敢大声说话，不敢表达不同意见，不敢有自己的想法，生怕惹你妈不高兴，生怕让你为难。我把自己活成了什么样？一个没有自我的影子，一个随时可以被指责的媳妇，一个连亲近老公都要偷偷摸摸的女人。越说越委屈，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掉。我以为结婚是找到了归宿，没想到是走进了监狱。我以为嫁给你是因为爱情，没想到只是给你家里添了个免费保姆。张强看着我哭，终于有些动容了。别碰我！我后退一步，现在说什么都晚了。这3年来你从来没有保护过我，从来没有在你妈面前替我说过话，从来没有维护过我的尊严。我对你彻底失望了。说完，我拿起收拾好的行李往门口走。张强追上来，抓住我的胳膊：“小雨，你真的要走吗？”我看着他的眼睛，里面有慌张，有不舍，但没有反思，没有改变的决心。是的，我要走。我甩开他的手，而且再也不会回来了。走到客厅，看见我拖着行李箱，脸上露出得意的笑容。走了就别回来。他冷冷地说：“我们家庙小，容不下你这尊大佛。”我停下脚步，看着他：“放心，我不会回来的，这辈子都不会。”还有我补充道：“希望您能管好您儿子的终身大事，最好找个什么都听您的，没有自我的女人，那样您会很满意的。”说完，我头也不回地走出了家门。张强追到楼下，喊我的名字。坐在出租车里，看着这栋住了3年的楼房，
心里五味杂陈。司机师傅从后视镜看了我一眼，姑娘是不是跟家里人闹矛盾了？我点点头，擦掉脸上的眼泪。师傅叹了口气，现在的小夫妻啊，都不容易，尤其是女孩子，嫁人就像赌博，赌对了幸福一辈子，赌错了痛苦一生。您说的对，我看着窗外的街景，我这3年算是赌输了。不过师傅笑了笑，输了可以重新来，总有机会赢回来的。是啊，我也笑了，总有机会赢回来。车子驶向我租的新公寓，虽然房子小，但是自由；虽然一个人住，但是清静。再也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，再也不用忍受无理的指责。最重要的是，再也不用为了所谓的家庭和睦，牺牲自己的尊严和幸福。手机响了，是张强发来的短信：小雨，我们好好谈谈，我会跟我妈说的。我看着短信，删掉了。有些话说晚了就没意义了。婚姻不是一个人的妥协，更不是一个人的牺牲。如果连最基本的尊重都做不到，那还不如一个人生活。至少一个人的时候，我可以做自己，可以有尊严的活着，可以在自己的空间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再也不用偷偷摸摸，再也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。这样的自由比什么都珍贵。